昨天门诊有个奶奶带孙子来看病，进来就跟我说要给孩子查支原体。我问孩子怎么了，他说咳嗽半个多月了，在诊所挂了10多天的吊瓶也不见好，怀疑是支原体，就来验个血。我问孩子发烧吗？他说不发烧，就是咳嗽，干咳也没有痰。我又问诊所给孩子挂的什么药，他说有头孢、抗病毒的，还有止咳化痰的。挂了1个星期不见好呢，就把头孢换成了阿奇霉素，又挂了5天也不见好。我说如果是支原体的话，你挂了5天阿奇应该有效果了。这个奶奶就问那是什么原因呢？你都给查查吧。然后在奶奶的要求下，孩子抽了3管血，化验了血常规、支原体，还有一个是我家的总 IgE。结果血常规和支原体都没有什么事儿，但是 IgE 明显升高。结合孩子的症状和病史，我考虑是过敏性咳嗽。这种咳嗽一般表现为早晚干咳，没有发烧、咳痰等感染症状。他这次发病主要与立秋后天气转凉有关。这种情况通常服用一些抗过敏及控制气道高反应的药物就可以了。但是这位奶奶看见孙子咳嗽，没经过诊查就到诊所盲目给孩子挂了10多天的抗生素，药不对症，耽误病情。所以马大夫想在此提醒广大家长，孩子出现了症状，建议先咨询专业医生，然后给出进一步的诊疗方案，不可盲目用药。我是马大夫，关注我，了解更多你想知道的。